民船变军舰，卡车变机场，电磁弹射都能被中国干成白菜价。北理工3车一拼，年产2000套即插即用弹射无人机，究竟有多狂？甚至整出集装箱模块化装备套件，整11种功能模块，打造人类海洋命运共同体计划，真不是科幻吗？6月30日，北理工公众号放出一段视频，3辆重型卡车在路上分开行驶，看着就是普通运输车，车顶用遮布盖着，毫不起眼。可到了发射阵位，3车首尾相连，遮布掀开，一条弹射轨道便露了出来。无人机挂上去，电磁弹射器启动，2.8秒内加速到200公里每小时，干净利落的升空。然后3车分离，继续上路，跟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全程没有跑道，没有塔台，没有地勤跑来跑去，这里面的含金量你细品。轨道长度20到60米可调，最大弹射力15万牛，单次耗电却只有约2度，甚至发射间隔10分钟，能量利用率高达85%，能弹射起飞重量超2吨的固定翼无人机。以前无人机出动的修跑道、建机场、铺地勤，现在一辆卡车就是一座移动机场。更绝的是全轮转向能力，视频里3车连在一起，还能原地画圈，说掉头就掉头。这意味着不管多狭窄的山谷、多崎岖的战场，它都能把弹射方向对准敌人，随时开干。毕竟只要弹射轨道保持直线，地下坑坑洼洼压根不影响。不过电磁弹射车还只是开胃菜，真正让人头皮发麻的是北理工公布的集装箱模块化装备套件全家福，整11种功能模块，除了电磁弹射，还有舰载无人机模块、防空反导模块、反舰反潜模块，以及对陆打击模块、雷达探测模块、自卫防御模块和电子对抗模块，还有水下作战模块、指挥控制模块，再加一个综合保障模块，全是以40英尺标准集装箱为单位，即插即用。说白了，我军以后打仗就跟搭乐高一样，今天你要防空，装上防空导弹箱子，明天你要反舰，就换成反舰导弹箱子。而这就不得不提大名鼎鼎的中达79号了。这艘船去年圣诞节前后停在上海黄浦江边，跟刚下水的4万吨级四川舰并排靠泊。一艘普通的5000吨散货船什么档次？凭什么跟全球唯一带电磁弹射的2栖攻击舰停一块儿？原来它甲板上码着15个集装箱垂发模块，足60个发射单元，从红旗9到鹰击18全能塞，而且改装周期15天，成本不足驱逐舰1/10。今年2月更绝，垂发撤了换成电磁弹射器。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证实，这艘民船已能弹射固定翼无人机了。这玩意儿年产目标2000套，你想想，全球海军加起来才多少艘驱逐舰？中国这是要批发军舰，打造幽灵船队，而且这套系统背后可是一支全明星国家队。北理工机械与车辆学院牵头，联合了中国船舶、中国兵器、航天科工、航天科技以及中国电科、航空工业等70多家单位，全产业链110多家企业参与攻关。从2022年启动，仅4年时间就把电磁弹射从航母专属变成了卡车标配。美国福特级航母电磁弹射器修了20多年，故障率至今不达标。而东大不但航母上用得溜，福建舰已弹射多型舰载机，四川舰准航母也箭在弦上，现在更直接给你民船版、卡车版，从高端武器变到白菜批发，这套降维量产的玩法让对手怎么跟？但最绝的还不是技术，而是格局。集装箱上刷的中华民族海洋复兴与人类海洋命运共同体计划，确定不是拍科幻电影吗？北理工居然专门成立了人类海洋与星际文明创新基地，还下设5个组，分别是军工创新、航天火箭、海洋文明和星际文明，以及全球治理。没错，全球治理组还面向外国留学生招人。言下之意，这套集装箱模块化装备不只给中国自己用，还要作为海上公共安全产品推向全球，出口赋能一带一路和全球南方国家，进而改写大航海时代以来少数国家垄断海洋霸权的历史。别家搞军工就是造武器，北理工搞军工还顺便把未来世界秩序也提前安排了一下。最绷不住的是，他们连星际文明组都设好了，怪不得说兔子的征途从来都是星辰大海。